次日清晨，卧龙武宗内数道身影整齐而立，东龙院、西虎院、南阙院、北玄院，除了闭关以及外出之人外，所有长老与弟子皆是到场，就连宗主以及副宗主也是早早的就到了。可是楚风以及段柳风还有紫菱却是迟迟没有出现。众人心中虽然有些没底，可是见宗主大人都没说什么，他们也是不敢多问。直到楚风与段柳风的踪影出现后，原本沉寂的人海则是变得骚动起来。楚风是被紫菱搀扶着走过来的，他看上去极为虚弱，眼眶塌陷，嘴唇发干，整个人都瘦了几圈，除了肌肤内隐隐间有金色光华流动，看着倒是有些与众不同外，楚风现在的状态看上去就像是大病之人。这样的楚风将承载卧龙天神阵吗？人们说不担忧，那是假的。淬炼如何？宗主大人望向段柳风，淬炼很顺利。宗主，我跟你讲，也就是我兄弟楚风，换做他人根本承受不了。虽说楚风很虚弱，可段柳风提起楚风，无论是言语之中还是他的神态，都满是骄傲与自豪。段柳风这个人平日里话并不多，可是每当提起楚风，他就像是变了一个人。不过对于段柳风的夸赞，宗主却什么都没说，甚至只是看了一眼楚风后，就将目光收了回去。他不关心楚风优不优秀，只关心楚风有没有淬炼成功。反倒是副宗主的目光一直盯着楚风，那目光虽极为克制，可仍让楚风与段柳风三人察觉到了异样。今日若有人敢给我惹麻烦，无论是谁，我都绝不轻饶。宗主大人突然开口，他说话的时候没有看向任何人，只是目视前方。可楚风和段柳风都清楚，这是说给副宗主听的。副宗主自然也懂，于是收回了凝视楚风的目光。宗主大袖一挥，有2件物品分别出现在了他的左右两侧。左边的乃是一个漂浮在半空中的直径半米、四四方方的金色箱子，而右边的则是一个高达1米的卷轴。那卷轴充满古老气息，且十分精致，上面贴着写的禁字符纸，更是格外引人瞩目。那金色箱子打开，刹那间，无数颗金色丹药如流星雨一般自那箱子之内飞掠而出，随后纷纷落入在场的长老与弟子手中。握住丹药，莫说弟子，就连长老也是仔细观看。那丹药与今日催动卧龙天神阵有关，据说这可是开宗祖师亲自炼制而成，也就是今日必须使用。如若不然，相信没人愿意将这丹药吞服而下，而是会好好珍藏。这金色丹药还有一个名字，名为天神镇眼丹，以丹为镇眼，只要吞服而下，所有人都能与卧龙天神阵相连。关于此丹，诸位应该是第一次见。话到此处，宗主大人将目光投向那个贴着禁字符纸的卷轴，而这个卷轴相信诸位也是第一次看见。此卷轴乃是开宗祖师所留，唯有我卧龙武宗到了生死存亡之际，才可将此卷轴打开。今日我卧龙武宗大劫遮天，距离生死存亡之际也只是1线之隔。听到这里，所有人都是面露沉重之色。诸位虽皆是来自祖武天河，可却也是出自各个世界，能聚于此处，成为卧龙武宗的一份子，乃是莫大的缘分。也是因为你们优秀，不管怎么说，既为卧龙武宗之人，就当与卧龙武宗荣辱与共。今日虽说破解者乃是楚风，可开启卧龙天神阵者却是我辈。今日我辈当无所保留，竭尽所能，以全力之资来开启卧龙天神阵。因此今日破解者绝非楚风一人，而是我卧龙武宗的所有宗门之人。诸位，你们可有做好觉悟？宗主大人此话落下，响起的便是比雷鸣还要震耳的声音：我愿与卧龙武宗共存亡，我愿与卧龙武宗共存亡。听到这震耳欲聋的声音响彻天际，宗主大人的脸上难得的露出了一抹笑容，那是欣慰的笑容。旋即他看向楚风，楚风，今日我集全宗之力来助你，你可莫要辜负宗门之人。我丑话说在前头，不管你是有心还是无意，可此劫因你而起，今日你若不能破解这个罪名，你就必须承担。听闻此话，楚风则是抱拳施礼：宗主大人，敬请放心，我楚风也是卧龙武宗的一员，哪怕此劫与我无关，我也会竭尽全力来破此劫。而既然此劫与我有关，哪怕拼掉性命，我也当将其破掉。楚风的眼中满是决意。宗主没有理会楚风，而是同样自金色箱子内取出一颗金色丹药，放入了口中。见状，所有长老与弟子都是将手中丹药放入口中，丹药入体，所有人的身上都出现了金色的气焰。诸位，随我开启此阵。宗主说话之际，双手捏动法诀，而所有长老与弟子都是捏动相同的法诀。这一刻，大地剧烈震动，并非这座广场，而是整个卧龙武宗都在震动。紧接着，阵阵轰鸣不断炸响，每伴随一道轰鸣响起，都有一缕金色气焰如同火山喷发一般，自大地喷涌而出，直冲天际。转眼间，也有数千道金色气焰自卧龙武宗不同区域冲天而起，金色气焰开始相互交织，竟形成了一道高达万米的巨人。这金色巨人身穿铠甲，手握长剑，身上散发着超越武尊的力量，他立于虚空之上，宛如天神下凡。这便是卧龙天神阵。只是看到卧龙天神阵所散发的力量，莫说紫菱等人，就连段柳风心中都没了底。如此磅礴的力量将会于楚风体内，只是这样的力量，楚风他能够承受吗？就在众人怀疑之际，楚风则是一跃而起，直接掠入了那卧龙天神阵之中。刹那间，金色的光华开始向楚风体内汇集，楚风如太阳落于人间，闪耀无比。只是这种情况并未持续太久，当刺眼的光华消散，那高达万米的天神阵已是消失不见，但那恐怖的气息却是自楚风体内传来。此一时，那卧龙天神阵已是与楚风融为一体，而原本骨瘦如柴、似将病死的楚风，不仅肉身饱满，身上更是散发着宛如神灵一般的光芒，不仅承受住了，竟还是如此完美。这便是我卧龙武宗当今的最强天才吗？
看到楚风此时的变化，就连与楚风本无交集的人们也是忍不住发出赞叹，这力量怕是已经超出武尊境。楚风双手握拳，感受着体内涌动的力量，就连他自己也是兴奋异常。如果说之前的卧龙武宗最强者是宗主大人的话，那么此时也许最强的人便是他了。楚风兴奋之际，也是将目光投向天际，那遍布虚空，将虚空地撕成一道道裂痕的紫雷，依旧恐怖。可楚风却觉得那大劫已是不如先前那般恐怖，就让我来会一会你吧。楚风话罢，其体内金色气焰释放而出，金色气焰化作万米高的巨人，那模样与楚风一模一样。只见楚风对着虚空一刀砍去，乌云翻滚之际，凶猛的紫雷竟退散而去。下一刻，所有人的表情都凝固了，可凝固的眼眸之中却涌现出狂喜之色。只是一刀下去，那连宗主都无可奈何的大劫之中，竟出现了一道巨大的裂痕，宛如伤口一般，触目惊心。而紫雷肆虐的声音也是发生变化，不再那般凶猛，更像是在发出哀嚎。可这只是一个开始。只见楚风御空而起，宛如天神，杀入那遮天蔽日的大劫之中。楚风宛如天神，掠入大劫之中，大劫遮天，一望无际。哪怕楚风此时身躯高达万米，可与大劫相比，仍是弱小不堪。可只见漫天紫雷之中，金芒不断掠过，而金芒所过之处，紫雷被斩断，乌云更是退避而去。那架势就像是猛虎杀入狼群，狼群虽有数量优势，可面对猛虎却也是根本不敌。那恐怖的大劫正在被楚风以极快的速度销毁。可突然，自大劫之中出现一股黑色气焰，那黑色气焰速度极快，且直奔楚风而去。黑焰还未靠近，楚风便发动攻势，一剑劈斩而去。巨大的金色光刃划破虚空，直奔黑色气焰而去。这道金色光刃可比之前楚风所挥出的都要更强，是楚风掌握天神阵力量后所释放的最强攻势。之所以如此，乃是那黑色气焰刚刚出现，楚风便察觉到了它的危险。那大劫只是力量恐怖，可那黑色气焰却散发着极度邪恶的气息，此物更像是魔物。只是奈何那黑色气焰比楚风想象的还要强横，哪怕楚风的攻势又快又凶，可那黑色气焰却是轻松躲过。结。不仅如此，楚风的耳中还听到了诡异的笑声，那声音只有楚风听到了，可楚风知道那声音来自黑色气焰，是黑色气焰在对自己发出嘲讽。该死！眼见不妙，只得楚风一边向后退去，一边继续挥动金芒巨剑，连续向黑色气焰发动攻势。只是奈何那黑色气焰不仅将楚风的攻势尽数躲过，且很快便将楚风追上。楚风的力量已经超出常人太多，众人其实只能感受威势，而看不到具体过程，只知道楚风威势滔天。这大劫虽然磅礴，但似乎已是不足为惧。直到金色剑气停止肆虐，人们才能捕捉到楚风的身影。可是这一刻，人们兴奋的眼中却是涌现出了不安。楚风立于大劫之中，依旧高达万米，光芒万丈，可在楚风的身上却出现了一道黑色的气焰。那黑色气焰如同一条巨蟒，将楚风的身躯紧紧地缠绕住了，且还在不断地加大力气。楚风的脸上也是露出了痛苦之色。那是什么？是大劫的力量吗？见此一幕，恐慌的情绪弥漫在所有长老与弟子的脸上。楚风已是如此强大，可那黑色气焰却将楚风制服，那是何等怪物！集中精神，以全力催动卧龙天神阵。在众人面露恐惧之际，宗主大人则是高声一声，而一声令下之后，长老与弟子也是只得服从命令。在宗主的带头下，众长老与弟子再度催动阵法，并且这一次所施展的力量更强。伴随轰鸣自周围的大地传来，又有一道道金色气焰自大地之中拔空而起，宛如一条条金龙助战于楚风，纷纷融入楚风的身躯之内。楚风的力量开始再度增强，而那恐怖的黑色气焰也是发出阵阵哀嚎。很快，他的身躯竟四分五裂，最终消散在了众人视线之内。楚风，好样的，继续破解，宗主与我们给你做后盾。眼见着黑色气焰消散，卧龙武宗下方传来欢呼雀跃的声音。可是楚风心中却是泛起了嘀咕，虽然随着对卧龙天神阵的加强，自己的力量也在加强，可楚风能感觉到自己的力量仍无法与那诡异的黑色气焰抗衡，所以那诡异黑焰的消失其实与自己并无关系，是另外一股力量。在这个大劫之中还存在着另外一股力量，那力量极为霸道，与黑色气焰截然不同的感觉，是那股霸道的力量将黑焰抹除了。但是关于此事，只有楚风知道，大家都是不明真相，还都以为那黑焰就是被楚风消灭了。在众人欢呼雀跃为楚风呐喊的时候，副宗主的脸色却是变得阴沉起来。只有他知道那黑色气焰是什么，但他没有想到那黑色气焰竟如此的没用。解决了黑色气焰，楚风再度开始摧毁大劫。经过了足足半个时辰的摧毁，那遮蔽虚空的大劫大部分都被摧毁，只有残存的紫雷还在涌动，但看上去却已经不成气候。卧龙武宗久违的再度被蓝色的天空所覆盖，看着那久违的蓝天，众人的内心也是变得明亮起来。大家都以为大劫已除，原本全力催动阵法的人们也是得到了缓和的机会，可楚风却不敢掉以轻心，仍在全力的战斗着。楚风能够感觉到大阵的力量正在消散，大知道催动这样的阵法不容易，大家似乎已经到了极限。可这大劫其实仍然存在，尽管很是微弱，但仍是威胁。他想将残存的紫雷尽数销毁，想要将大劫一网打尽。可是突然，楚风身上的力量开始快速流逝，这一次流逝的速度远远超乎楚风的想象，自己那无所匹敌的力量正在以极快的速度消散。这样下去，楚风根本无法将那残存的紫雷全部摧毁。很快，金色气焰彻底消散，楚风也是恢复了正常的状态。
宗主，宗主大人！”紧接着，下方也是传来了阵阵紧张的呼喊。顺势观望，楚风也是心中一紧，只见宗主大人竟瘫倒在地。不仅如此，就连面容也发生了极大的变化。宗主大人虽年龄很大，可却始终保持着中年模样，不仅美貌健在，气质端庄，气场更是无与伦比。可是此时，宗主大人不仅白发苍苍，更是满脸皱纹，不仅仅是脸上，他的手上、胳膊，所有肌肤都仿佛失去了生机，干枯、褶皱，还布满了斑点，就连头发都在不断的脱落。这样的宗主大人，就像是一个气数已尽的老人。楚风却知道，让宗主大人变成这个样子的，乃是卧龙天神阵。宗主大人催动卧龙天神阵，付出了远超常人的代价。虽说为了催动卧龙天神阵，在场无论是长老还是弟子，皆是满头大汗，气息虚弱，可却没有一个人变成宗主这个样子。宗主所付出的代价，乃是远远超过其他人的，甚至可以说，催动卧龙天神阵，真正的主力就只有宗主一人，其他人只是帮衬罢了。这也是为何当宗主倒下之后，那卧龙天神阵的力量便也彻底消散的原因。其他人的力量根本无法支撑卧龙天神阵。没事，不要担心，我并无碍。宗主大人安抚众人，可是就连声音都变得苍老起来。师尊，紫菱跪在宗主大人身旁，眼泪不争气的掉了下来。宗主大人虽然待他严厉，可实际上也都是为他着想，对他是非常不错的。看到平日里那般注重形象的宗主大人变成这个样子，紫菱也是控制不住自己的情绪。宗主大人太虚弱了，这个样子仿佛随时都会死去。实际上，就连楚风的心中也很不是滋味，毕竟催动卧龙天神阵也等于是在帮助楚风。不管平日里宗主大人如何，可今日真正对抗大劫的人其实是宗主大人，并且为此他还付出了超越所有人的代价。可就在此时，阵阵雷鸣再度炸响，晴朗的虚空很快便被遮天蔽日的乌云覆盖，汹涌的紫雷再度覆盖了整个虚空。那大劫不仅死而复生，那气息竟比之前更加凶猛。天哪，大劫又出现了，怎么会这样？看到那虚空之上的大劫，在场的所有人都是面如死灰，目露绝望，绝望的情绪弥漫整个卧龙武宗，甚至许多人就像是泄了气的皮球一样，连站立的力气都没有，瘫软的栽倒在地。催动卧龙天神阵消耗极大，虽说没有像宗主大人那般超出承受的范围，可是大家实际上也都是付出极大。先前觉得大劫已解，精神亢奋，所以还能支撑，现在发现大劫居然未能破解，情绪低迷之下，承受能力也是瞬息下降，许多人连站起来的力气都没有了。楚风，此劫因你而起，也应当由你来结束。今日宗主大人以全宗之力开启卧龙天神阵，来助你一臂之力，可你却仍无法破掉此劫，你说你要如何承担罪行？副宗主大人指着楚风怒声斥责。看着这样的副宗主，众长老与弟子都是微微一愣。副宗主虽然位高权重，可平日里待人和善，他处理事情向来公平公正，很少难为弟子与长老。人们还是第一次看到副宗主这样严厉的对待一个人，不过大家却也是觉得情有可原。大劫因楚风而起，这的确是事实，不管有心还是无意，楚风的确是罪魁祸首。现在不是说这些的时候，可就在此时，一直警告楚风的宗主大人反而没有将怒火发泄在楚风身上，而是看了一眼遮天蔽日的大劫之后，便将目光投向紫菱。紫菱扶为师起来。宗主大人开口，紫菱赶忙照做。宗主大人起身之后，便将那卷轴拿了过来，他直接撕掉了那道禁字符纸，随后将卷轴打开，紧接着一道光芒冲向虚空。看到这一幕，众长老与弟子皆是赶忙跪在地上，不仅以跪拜之姿凝望虚空，眼中更是布满敬畏之色。那可是开宗祖师留下的，唯有在卧龙武宗危难之际才可开启之物。光芒冲天起，很快便形成几行大字，悬于虚空之上。只是看清那几行字之后，众位弟子却是面面相觑，一脸的难以置信。就连宗主大人的眼中也是流露出了绝望之色。老夫创立卧龙武宗，乃是为培养可拯救修武界于水火的绝世强者，只是奈何始终未曾等到此人。失望之际，本想将此宗解散，只是见众弟子如此爱惜此宗，也是于心不忍，于是设下大劫作为考验。大劫难度很低，正常来说可以轻松破解，但若有朝一日连这样的大劫都是无法破解，说明卧龙武宗已是没有存在必要。既打开此卷轴，我相信便已是到了这样的时刻。本宗弟子听令，卧龙武宗就此解散，各奔东西，莫要久留。因为此劫可并非虚张声势，当它落下，尔等也将烟消云散。以上便是卷轴内容。人们无论如何也没有想到，这生死存亡之际，他们以为能救命的卷轴竟会是这个样子。可是这番话语之中，却也透露出了开宗祖师的失望。难道他们这一代真的弱小至此，连开宗祖师口中如此微弱的大劫都挡不下来了吗？若是传承数万年的卧龙武宗真的因为他们而解散，那他们不就是卧龙武宗的罪人了吗？可若要说罪人，那楚风显然就是罪人之首了。看到虚空上的字，楚风心中的压力更大。突然楚风感觉身体快速移动起来，不仅仅是紫菱也在其中。是段柳风，他带着楚风与紫菱正在快速移动。段兄，你这是干嘛？楚风问道。干嘛？你没看到卷轴上的内容吗？卧龙武宗要因你而解散了。宗主大人岂会放过你？速速带着紫菱离开，最好离开祖武天河，跑得远远的，从此隐姓埋名，切记不可再出现在宗主大人的视线之内。段柳风说道。段兄，此事因我而起，我不能一走了之，你让我回去，我还想再试一试。楚风说道。是，你拿什么试？刚刚卧龙天神阵的力量加持于身，你都无法破开大劫，
现在要如何来破？段柳风问道。也许还有其他方法，既然因我而起，必然就有破解办法才是。楚风说道。真有破解办法吗？段柳风也是有些迟疑了，毕竟事关卧龙武宗存亡，若真的还有机会，他也不希望卧龙武宗就此解散。快走！可突然，段柳风似是发现了什么，他脸色大变，大袖一挥，将楚风与紫菱丢了出去。楚风与紫菱两个人便如同离弦之箭，射向了远处。当二人身躯恢复自由之际，发现距离段柳风已经极为遥远，他们是被段柳风用蛮力丢出了很远。紧接着，阵阵轰鸣不断炸响，汹涌的涟漪更是如同武力猛兽，席卷四面八方。明明处极为遥远，可是当那飓风席卷而来，仍是极为恐怖。楚风必须施展全力拦在紫菱身前，才勉强挡了下来。涟漪过后，定目一看，周围的所有树木都被摧毁，连山峰都被削平了。可这只是一个开始，那涟漪一道接着一道，一道比一道凶猛，这让楚风十分担忧。那必然是段柳风在战斗，只是在与谁战斗便不得而知了，有可能是副宗主，也有可能是宗主。很快，那涟漪停止肆虐，轰鸣也停止炸响，战斗结束了，竟比预想的还要快。看来是师尊。紫菱说道。对此，楚风也是表示赞同。段柳风身为卧龙之首，实力必然不容小觑，哪怕是副宗主，他也是能够一战的。而眼下战斗结束的如此之快，那必然是宗主出手了。只是没有想到的是，宗主已是那般虚弱，竟还能拥有如此战力，可能这便是境界不可逾越的差距吧。紫菱，我不能离开，我要回去，这件事应该由我来背负。楚风对紫菱说道。我与你共进退，不要劝我先走，你知道劝不动我的。紫菱一双美眸之中满是坚定。好。楚风知道劝不动紫菱，于是便带着紫菱向段柳风的方向赶去。可是刚刚飞掠到一半，他们就撞到了段柳风以及那与段柳风交战之人。只是那个人并非宗主，而是副宗主。段柳风满身鲜血，已是丧失战力，如同小鸡一半，被副宗主提在手中。副宗主虽然毫发无损，可是身上却升腾着紫色、蓝色以及红色三重气焰，气焰汹涌，使得副宗主的脸庞都变得扭曲。楚风看得出来，那是极为强横的劲药，难怪段柳风会如此快速的落败。为了战胜段柳风，副宗主已是不择手段了。跟着我，不要离开。楚风死死地将紫菱护在身后，随后向副宗主走去。楚风，快走啊！段柳风发出虚弱的呐喊，可是楚风却没有停下的打算，并且他的眼中也丝毫没有恐惧之色。哪怕副宗主如此强大，可楚风却根本不怕他。杀你孙儿的是我，放了我段兄，有事冲我来。楚风对副宗主说道。你以为我不敢杀你吗？你犯下大错，就算我不动手，宗主恢复过来也不会放过你。楚风，你死定了！这卧龙武宗已经没有人可以在乎着你。副宗主说道。是吗？那你可以试试。楚风不仅不惧，并且还出言挑衅。若是在其他地方，楚风其实不敢如此，但在这里，楚风就是有着这样的底气。他的底气来自于卧龙地牢11层。当日，楚风在卧龙地牢11层受罚，但却一发现点了一团神秘的气焰。楚风当时便判定此物不简单。经过楚风的努力，他也是将那神秘气团收入囊中。而那气焰给予楚风的提示是保命机会，在卧龙武宗之内，没有人可以伤得了楚风。哪怕宗主大人都是不行，连宗主大人都不行的话，那么副宗主自然也是无法伤害楚风。这便是楚风的底气所在。忽然，副宗主笑了起来，只是无论他的笑容还是笑声，皆是十分瘆人。楚风，宗主大人动手，会让你死得痛快；若要我动手，那我会让你生不如死。话罢，副宗主出手了，他探手一抓，一股武力化作无数条锁链，直奔楚风飞掠而来。副宗主太强了，楚风根本看不清他的攻势，只能感觉到死亡的气息靠近。可突然，那希望的气息消散了。楚风抬头一看，也是惊讶的微微张开了嘴巴。只见他周身散发出了一团气焰，那神秘气团被触发了，但在气团之内，却不仅仅是楚风和紫菱，还有另外一道身影。而这个人竟是宗主大人。宗主大人依旧是白发苍苍的老婆婆模样，并没有恢复到之前的端庄，只是他整个人的状态却不再像先前那般虚弱，他的气息变得稳定了许多。宗主大人，您……楚风看着眼前的宗主，已经意识到了什么。这是我放在第11层的。宗主大人看着那围绕着他们的气团风说道。果然如楚风猜测一样，原来当神秘气团触发之后，并非是一股力量保护楚风，而是一个人会保护楚风。这个人便是宗主大人。只是楚风无论如何也没有想到，一直针对自己的宗主大人竟然会保护自己。难道说之前宗主大人对自己的针对都是假象吗？宗主大人，为什么你这样做是为什么？楚风害得我卧龙武宗将要解散，你为何还要护他？副宗主满眼不解地看着宗主大人。触发卧龙选拔阵的大劫是开宗祖师留下的手段，这与楚风本无关系。楚风的确没有破掉大劫，但是身为卧龙武宗宗主的我，也同样无法破掉那大劫。当宗门生死存亡之际，最该站出来守护卧龙武宗的不应该是弟子，而应该是我这个宗主。若非要说错，那也是我无能。宗主大人说道。你为何要如此维护他？你不是不喜欢他吗？副宗主问道。我何时有说过我不喜欢楚风？这样优秀的弟子进入我卧龙武宗，身为宗主，除非是不希望卧龙武宗变强，否则对于这样的弟子，岂有不喜欢之理？宗主大人反问道。原来是我愚蠢了。副宗主一阵苦笑，他知道今日是无法杀掉楚风了。宗主大人要保的人，他没办法杀掉。你的确愚蠢，我已经提醒过你，可你还是冥顽不灵。你以为我真的不知道你为了保护你的孙儿，暗中所做过的事情吗？我一直没有计较，已经很给你面子了。可你今日所做的事太让我失望了。你真不该将那个怪物带回来。不要狡辩，虽然改变了形态，可我还认得出来，
今日出现在大劫之中的是什么？宗主大人所说的怪物，便是那黑色气焰。宗主大人，我将他带回来，并没有危害你，更没有危害卧龙武宗的意思。卧龙武宗内藏着一些无法掌控的存在，表面上我们是卧龙武宗的主人，可实际上他们才是，但不应该这样的。我们卧龙武宗不该由他们掌控。我将那个家伙带回来，是想借用他的力量来对付凌驾于我们之上的那些存在。只是楚风连续杀了我2个孙儿，让我被仇恨冲昏了头脑，才与那个家伙协商，让他帮我除掉楚风。您也看到了，他只是奔着楚风去的，并没有伤害卧龙武宗的任何一个人。副宗主解释道：“你到底有什么目的？只有你自己清楚。可不管你有什么目的，那个家伙是需要喂养的，是需要大量修武者进行喂养的。这么多年了，你为了喂养他，要杀害多少无辜的生命？你可是卧龙武宗的副宗主啊！你知道你在做什么吗？难道我卧龙武宗是一个邪恶的宗门吗？”宗主大人的声音越来越响亮，他的怒火所有人都感受得到。副宗主突然跪在了地上：“宗主大人，我知错了，可我真的没有想过利用那个家伙对付你，我真的是为我卧龙武宗着想。”副宗主解释道：“你太让我失望了。”宗主大人说话之间闭上了眼睛，随后他手掌一指，顿时鲜血喷溅，一道武力贯穿了副宗主的丹田。副宗主望着自己被毁得如此彻底丹田，感受着自己的快速流逝的修为，眼中满是难以置信。我没办法杀你，但也无法继续容忍你。你今日的一切都是卧龙武宗给你的，既然要离开了，就应当将一切留下。宗主大人说道。宗主大人，你是要将我驱逐出卧龙武宗吗？副宗主问道。你不配再做卧龙武宗的一员。宗主大人说道。宗主，无论如何，我的确做过很多错事，但我从未做过伤害你的事。遇到你是我此生最大的幸运，只是可惜我用了这么多年的陪伴，都无法走进你的心里。你的心里始终是他，可能这就是命运吧。话到此处，副宗主抬头望向虚空。今日卧龙武宗即将解散，但我始终是卧龙武宗的一员，我永远不会离开这里。话罢，砰的一声闷响，副宗主的身躯竟粉碎开来，他竟自爆而亡。宗主大人显然也没有预料到这一幕，此时他的眼中也是布满复杂之色。若非感情深厚，他也不可能在副宗主犯下如此大错之后还不忍杀他。宗主，刚刚的黑色气焰到底是什么？段柳风上前问道。对于副宗主的一些罪行，他早就知道，连他都知道。宗主大人又岂会不知道？正是因为宗主与副宗主乃是有着生死交情，才能够对他睁一只眼闭一只眼。今日宗主大人动了如此大怒，竟废除副宗主的修为。段柳风知道，这绝不仅仅是因为副宗主要杀楚风，更多的乃是与那黑色气焰有关。那是一个可以将我卧龙武宗所有长老与弟子毁灭的家伙，将那样邪恶的家伙养了这么多年，要牺牲掉的无辜生命已是难以估算。是我太相信副宗主了，若是早些发现，也不会。宗主大人话到此处，闭上了眼眸，脸上却仍写满了惭愧。宗主大人自认为他不是一个真正意义上的好人，可因为他的疏忽而害了那么多无辜的人，他也深感罪孽。就在此时，虚空之上的轰鸣变得更加刺耳，抬头观望，那大劫就要降临。宗主，我们该怎么办？段柳风问道。先带着众长老与弟子离开吧。宗主大人话音刚落，却又有一道声音响起。宗主大人，让我再试一次。是楚风。楚风，卧龙天神阵我已经无法开启了。宗主大人对楚风说道。弟子知晓，但弟子刚刚破劫失败，可能正是因为卧龙天神阵的力量。楚风说道。楚风，难道你是想说破解此劫不能依仗外力，而是要依靠你自己？宗主大人对楚风问道。弟子不能确定，但弟子的确是这样想的。楚风说道。此时宗主大人若有所思，沉默片刻之后才再度开口。不能确定便不要尝试，大劫不会一直存在，既然无法破解，可以暂时离开卧龙武宗，待大劫消散再回来。就算大劫真的一直存在，日后也必然可以寻得破解之法，没必要用命来尝试。宗主大人此话说出，紫菱和段柳风都是目光变化，他们没有想到宗主大人会对楚风说出这样的话，他竟劝楚风不要一命冒险。而楚风听到这番话，心中更是立刻有一股暖流涌动。之前的宗主大人对楚风已不仅仅是严厉那么简单，可以说是非常的苛刻，可现在竟开始关心楚风。现在的宗主大人简直就像是换了一个人，让楚风意外喜爱的同时也有些不适应。此事因弟子而起，也应当由弟子来了结。宗主大人，容弟子再试一次。楚风抱拳说道。虽说宗主大人的关心让楚风倍感温暖，但楚风还是想要尝试一下。实际上他已经有了他的破解方法，只是因为无法验证，全部是自己的猜测，他也不想多说太多。宗主大人还是有些犹豫，可是看到楚风那坚定的目光，他也是有些动容了。宗主，让他再试一下吧。就连段柳风也是开口相劝，他不是不担心楚风，而是此事的确事关重大，既然还有机会，试一下总是好的。至于紫菱，并没有开口，而是一直默默地注视着楚风。紫菱虽是卧龙武宗弟子不假，可他眼中只关心楚风的安危，若是能选，他并不希望楚风去，但是他也了解楚风的性格，所以他没有劝楚风，而是尊重楚风的决定。真的决定了？宗主对楚风问道。弟子决定了。楚风说道。那好，你随我来。宗主大人说话间，便带着楚风、段柳风、紫菱回到了那卧龙广场之中。众位长老与弟子都还在这里，只是恐慌的情绪弥漫在所有人的脸上，甚至是嘴巴之中。人们以为楚风逃脱了，一些人甚至开始辱骂楚风，各种难听的言语越来越多，全部都是针对楚风的。哪怕明知道其实那大劫不是楚风有意引发，而是开宗祖师的布置的，但却也全部将这罪责怪罪到了楚风的头上。安静。可是突然之间，
一声怒喝响起。听到这个声音，原本嘈杂的广场立刻变得鸦雀无声。宗主大人回来了！不仅宗主大人回来了，楚风、段柳风以及紫菱也都回来了。本来人们以为楚风和紫菱他们是被宗主大人抓回来的，宗主大人会当众处决楚风，可宗主大人却并没有那样做，反而是看向众人。先前的一幕，诸位都看到了，卧龙天神阵也是无法破掉这大劫，但楚风不想就此放弃，他想另寻他法，想凭借自己的力量再次挑战大劫。宗主大人话音落下，众人也是面面相觑，感到意外和惊讶。楚风竟要再度挑战，凭借自己，这不是送死吗？人们惊讶就惊讶于他们觉得楚风不可能成功，但想到楚风这样做乃是为了卧龙武宗后，又或多或少的感到有些敬佩。诸位，这份勇气值得我卧龙武宗所有弟子学习，因为楚风他不是为自己而战，而是为我卧龙武宗而战。我希望楚风不管能否成功，卧龙武宗内都不要再出现责怪他的声音。宗主大人再度说道。而先前那些责备楚风的人们也是惭愧的低下了头，他们以为楚风逃了，结果却发现他们是错怪楚风了。而楚风看着众人的反应，也终于明白宗主大人的用意了。大劫遮天，楚风原本可以直接破解，宗主大人特意将他带到这里，就是想让所有人都知道楚风将要再次破解，无论成败与否，宗主大人都希望楚风能给卧龙武宗的众人留下一个好的印象。楚风，你可有准备好？宗主大人看向楚风。宗主大人，弟子准备好了。楚风抱拳说道。那便去吧。宗主话音刚落，楚风已是冲天而起，只是这一次楚风没有了之前的滔天威势。之前破解在卧龙天神阵的加持下，那大劫虽然磅礴凶猛，可楚风却同样强大。但这一次楚风娇小的身躯冲天而起，很快便被淹没在了大劫之中，人们再也看不到他的身影，也感受不到他的气息，那感觉就像是一只蚂蚁落入了汪洋大海，瞬间便没了踪影。这一刻，紫菱的小拳头握得死死的，那闪烁的美眸连眨都不眨一下，一直盯着虚空。他担心极了，因为无论怎么看，这大劫都是十分的凶险。如此大劫，楚风如何来破？并且等了好一会，楚风的踪影始终没有出现。这种情况下，莫说紫菱和段柳风等关心楚风的人，就连那些与楚风本无交情的人们，脸上也涌现出了复杂的神色。不管怎么说，楚风也是为他卧龙武宗而战，若真的就这样死了，他们心中也多少有些不是滋味。可忽然之间，那遮天蔽日的恐怖大劫竟然开始向内道涌，力量也是越来越弱，雷声也是越来越小。起初人们还无法确定，但很快便发现那大劫的确是在消散。大劫散了，大劫正在消散，楚风成功了，他竟真成功的破开了这大劫。人们欣喜若狂，因为这惊喜来得太过突然。在此之前，几乎没有人觉得楚风能够成功。他们发现点，他们还是小看了楚风。楚风竟真的找到了破解的方法，太厉害了，不愧是我卧龙武宗的最强天才。这也就是为何这大劫他能够触发的原因吧，因为开宗祖师也知道，能够触发大劫者必然能够破执。于是乎，先前还有许多辱骂与责怪楚风的人群，此时再度传来的声音皆是对楚风的夸赞。只是当大劫彻底消散，虚空再度浮现蔚蓝天空之际，人们的欢呼雀跃却开始减少。人们发现情况似乎不对，突然紫菱御空而起，直冲天际，不仅四下观望，快速在虚空之上快速飞掠，似是在寻找着什么。紧接着，段柳风、夏言等人也都是加入了这个队伍，他们是在寻找楚风。大劫虽然不见了，可是楚风的身影却始终没有出现。楚风，楚风！寻找楚风的呼唤声越来越多，加入寻找楚风的身影也越来越多。不仅仅是与楚风关系要好之人，就连那些与楚风并不熟悉的长老与弟子们，也是纷纷加入了寻找楚风的队伍，只是却始终没有找到楚风的踪影。楚风与大劫一同消失了。那由副宗主释放的黑色气焰，并非楚风所灭，而是隐于大劫之内的一股神秘力量。那力量虽隐于大劫之中，但却与大劫不同，并且那力量为何会帮助楚风？楚风猜测，也许想要破解，就是需要掌控那股力量才行，利用那力量来对抗大劫。于是楚风进入大劫，什么都不做，就是沟通那股力量，然后掌控那股力量。大劫为何会消散？正是因为楚风成功了。只是楚风还没来得及对抗大劫，只是刚刚与那力量相融，大劫便立刻消散。这一点让楚风也是有些诧异。但最令楚风诧异的是，在大劫消散的同时，那力量竟将楚风控制，那力量将楚风带入了另外一个地方。这里楚风曾经来过，这里是枯井阴阳界。为何会进入这里？进入枯井阴阳界之后，楚风也是一脸茫然。那力量的任务似乎只是将他带入此处，将他带入此处之后，那力量就消散了。现在的楚风连怎么离开这里都不知晓。但是楚风并未太过恐惧，他也是很快想到了，也许那大劫与阴阳枯井界内的神秘存在们有着关联。为何卧龙魂甲在他人身上？忽然一道声音自远方传来，楚风根本看不到那说话之人，可楚风的内心却是有些窃喜。这声音的主人，楚风认得，这正是楚风进入卧龙选拔阵时那个神秘存在。前辈，您果然也在这里啊！楚风有些开心地说道。楚风刚进入卧龙武宗，最先认识的就是那个神秘存在，如今再遇到他，也是倍感亲切。果然，小子，你似乎早就猜到本尊在这里。神秘存在的声音再度自远方传来，他距离楚风上似乎很远，可声音却是十分清晰。这似乎并不难猜，前辈本领滔天，又并非卧龙武宗之人，理当在此处。楚风淡淡的笑道。虽然知道对方很强，可楚风却感到很是轻松，感觉他的了解，这位神秘存在可不像坏人。少拍马屁，本尊问你，为何将卧龙魂甲赠与他人？那神秘存在问道。前辈，
那可并非他人，而是我的爱人。我爱人灵魂受损，那卧龙魂甲能对他有所帮助，我又岂有不给他的道理？何况卧龙魂甲不是开宗祖师放于卧龙选拔阵之中的吗？既然晚辈获得，且成功破解，那他不也应当属于晚辈？难道说晚辈并没有对他的掌控权？楚风问道。你有掌控权，但你将卧龙魂甲交给他人，你便无法破开这大劫。尤其刚刚你只身一人，以自身力量进入大劫，你那是干嘛？是要送死吗？你脑子被驴踢了吧？没了卧龙魂甲，你也敢踏入大劫？若不是本尊帮忙，你已经死于大劫之中，已经魂飞烟灭。神秘存在说道。原来是前辈帮了晚辈，多谢前辈。楚风面露感激，因为看不到那神秘存在具体在哪，楚风只能对着声音传来的方向施以一礼。少拍马屁，大劫是本尊帮你破的，是本尊破坏了规矩，你现在必须接受新的试炼。神秘存在话音落下，楚风身前便再度出现了一片雷霆，那雷霆竟有6种颜色，看上去与天雷血脉很像，可又有着说不出来的区别。雷霆相互交织，很快便在虚空之上形成了一道高达1000米的雷霆大门，进入其中，若能安然出来，便放你离去。神秘存在说道。前辈，您是认真的吗？楚风看了一眼那由6色雷霆交织而成的雷霆大门，从楚风的视线望去，那雷霆大门内部已经被雷霆彻底覆盖，宛如无数道雷霆刀刃在那其中快速穿梭，若有人进去，根本无法躲避雷霆，那感觉可比先前的大劫要可怕得多。这样的地方进去了还能活着出来吗？若是不进去，我就灭了卧龙武宗的所有人，让他们离开的机会都没有。神秘存在说道。前辈，您到底是何方神圣？难道您认识开宗祖师吗？楚风问道，同时心中也有了一抹惶恐。他知道这神秘存在不是在开玩笑，这神秘存在深不可测，他真的拥有灭掉卧龙武宗所有人的实力。小子，你少废话，现在给你的机会不仅仅是救你自己，还是救卧龙武宗的所有人，包括你的朋友，包括你的那个兄长，自然也包括你的那个爱人紫菱。神秘存在说道。前辈，若是晚辈能够通过此门，是不是一切到此结束？楚风问道。当然。神秘存在说道。听闻此话，楚风不再多言，将修为提升到最佳状态，随后便踏入了那雷霆大门之中。只是令楚风意外的是，当他真的踏入雷霆大门之后，那些雷霆就好像惧怕他一样，竟然退避开来。雷霆看上去依旧可怕，如猛兽利齿，如神兵利刃，也如恶鬼利爪，可楚风所过之处，这可怕的雷霆都会退散。怎会如此？这句话可不是楚风说的，而是在这阴阳枯井界的另外一处，在这里站着2道极其巨大的身影，其中一个是高达1万米的人形怪物，人形怪物头顶站着一个丑陋的怪物老头。刚刚那句话正是这怪物老头说的。而在这个怪物老头的上空，还有着一个更为巨大的身影，他隐于虚空之上，身躯之大，在他的遮盖之下，就连那1万米高的怪物巨人也是显得渺小起来，仿佛这个世界都容不下他。龙邪大人为何会这样？怪物老头望向虚空中的巨大虚影，本尊也不知晓，难道此子天分如此之高，这天雷神虫都不敢靠近于他？那龙邪大人也是有些疑惑，而他的声音与那神秘存在一模一样。原来这位龙邪大人便是卧龙选拔阵内的神秘存在。阵阵雷霆不断炸响，连大地都在因其而颤动。而相比于那雷霆，虚空之上厚重的乌云则是更显压抑。可天地间最令人畏惧的却是那雷霆大门，宛如恶魔之眼凝视众生。那雷霆大门变得更可怕了，因为它已不再是6种颜色，而是7种。当颜色达到7种之后，毋庸置疑，雷霆大门的力量更强、更凶、更危险。而它与楚风的距离也近了一些，只不过仍没有靠近楚风。楚风胆子也大了，开始快速行走，早已走入了雷霆大门的深处。从外面已经看不到他的身影了，但是那位怪物老头以及龙邪大人却仍是看得清楚。7道天雷神虫也不行吗？怪物老头的声音透露着他的意外，伴随刺耳的雷鸣炸响，又有一道雷霆出现。那雷霆大门内充斥的已是8色雷霆，8色雷霆距离楚风只有半寸的距离，可偏偏仍是没有靠近楚风。我就不信这个邪！龙邪大人的声音有些生气。龙邪大人，您3思而后行啊！若是再释放1道天雷神虫，可就是9道了。9道天雷神虫若是合为一体，那将达到巅峰状态，那威力将极为可怕，楚风绝对承受不住。虽然只是测试天赋，可是以他的修为，可是也要魂飞魄散的。怪物老头似是知道龙邪大人要做什么，赶忙相劝。他知道龙邪大人不是真的要难为楚风，其实楚风已经破劫成功。楚风的猜测是对的，只要能够掌控大劫内的力量，便可以成功破开大劫。不过龙邪大人却也有掌控大劫的手段，眼见着楚风已经成功，他便没有给楚风催动那力量对抗大劫的机会，而是直接让大劫解除，且将楚风带入了此处。他的目的是想测试一下楚风的天赋，而测试楚风天赋的手段便是那由天雷神虫所铸成的雷霆大门。那雷霆大门看着吓人，可对于天赋异禀的楚风而言，不会有太大的危险，只是测试天赋的手段罢了。至于龙邪大人刚才的那些话，也只是吓唬楚风的。正常来说，只要楚风进入其中，那么那雷霆大门便可以测试出楚风的天赋。但是若是将9道天雷神虫融为一体，那力量可就非同一般，哪怕楚风踏入其中，怕是也要命丧黄泉。这便是为何怪物老头会开口相劝的原因。可龙邪大人却是心意已决，有本尊在，难道还保不住他的小命？本尊今日就要看看此子的天赋到底有多了得，竟让这专门用来测试他天雷血脉的天雷神虫都不敢进入他的身躯。龙邪大人轻哼一声，紧接着便有第9道雷霆出现。此一时，那雷霆大门内
9色雷霆相互交织，如同9种猛兽同时发出怒吼，声势浩荡，恐怖至极。只是当9道雷霆融为一体之际，那怪物老头的一双眼睛却是瞪得溜圆，就连其身下的怪物巨人也是张大了巨大的嘴巴，他们都是十分震惊，因为哪怕9道雷霆神虫融为一体，力量达到了极为恐怖的地步，可他们却仍然不敢靠近楚风，就连龙邪大人都沉默了。过了好一会后，才有些尴尬的开口：“真是邪门了。”龙邪大人的声音透露着无奈。龙邪大人，要不然换个方式呢？测试天赋而已，方法还不多吗？怪物老头问道。不行，要测试天雷血脉，唯有这天雷神虫才能够达到极致，这可是大人留下来的。龙邪大人说道。会不会太久没有用？天雷神虫已经失去当年的力量了。怪物老头问道。两位大人，属下能否插句话？就在此时，浑厚而响亮的声音响彻开来，原来是怪物老头身下那怪物巨人开口了。你说。怪物老头说道。据属下所知，兽灵界的魁岸是能够与天雷神虫沟通的，不如叫他来问问可好？那怪物巨人说道。哦。怪物老头眼珠子转了一下，随后望向虚空。龙邪大人，稍等我一下，我这就去将那魁岸找来。话罢，那怪物老头便消失不见。而此时，楚风已是从雷霆大门内走了出来。走出来之后，他先是松了一口气，随后便忍不住回头看向那雷霆大门。其实，楚风也是有些茫然。这雷霆大门原本6色雷霆，此时却已经达到9色。9色雷霆看上去与他的血脉如此之像，可是这9色雷霆却仿佛具有自己的生命力，与他的血脉又有着一些区别。楚风好奇这到底是什么，但同时也好奇为何这样恐怖的力量却像是惧怕自己一样，让自己通过的如此顺利。不解归不解，茫然归茫然，但不管如何，他还是成功通过了所谓的试炼。前辈，晚辈做到了，希望前辈您也能够做到。楚风看不到龙邪大人，只得对着龙邪大人的方向施以一礼，可是龙邪大人却并未回话。前辈，前辈，前辈。紧接着，楚风又呼唤了几声，可是却依旧没有得到任何回应。实际上，别说楚风的话，那龙邪大人听得清楚，就拦楚风的一举一动，那龙邪大人都是看在眼里。只是龙邪大人心中不爽，所以不想理会楚风。没过多久，那怪物老头便回来了，但是他回来的同时，却带着一只站立而行且穿着布衣的山羊。他的身高很矮，也就1米出头，穿的衣服也是十分朴素，可是看他的眼睛，却能发现这只山羊拥有着寻常人所不具备的智慧与灵性。属下魁岸拜见龙邪大人。山羊出现后，立刻对着虚空之上的巨大身影施以一礼。听闻你能与天雷神虫沟通。龙邪大人询问的语气有些怀疑。大人还在的时候，属下的确曾与天雷神虫沟通，只是这么多个岁月过去了，属下也不确定现在还行不行。魁岸说道。你试试吧，若是不行，本尊也不怪你。龙邪大人说道。遵命。魁岸施以一礼后，身形便消失不见，再度出现之时，竟已是那雷霆大门之前。此时他与楚风距离很近，可是楚风却根本看不到他。魁岸靠近雷霆大门，通过他的口型可以得知他是在说话，只不过他却并没有发出声音。但很快像是得到了什么消息，魁岸的脸色有了明显的变化，他不由得看向了楚风。要知道他之前都没有刻意去看楚风，就像是不把楚风放在眼中一样，可此时他不仅特意看向楚风，并且他的眼中竟涌现出了一抹恐惧。魁岸可是发现了什么？龙邪大人察觉到那魁岸的不对劲，听到龙邪大人呼唤，魁岸他也是不敢怠慢，身形一晃，再度回到了怪物老头的身旁。龙邪大人，属下尚能与天雷神虫沟通，一事知晓。天雷神虫为何不靠近那楚风？魁岸对着虚空说道。为何？不必兜圈子，直说便是。龙邪大人问道。并非是因为此子天赋，而是天雷神虫发现此子体内隐藏着一道守护阵法，那阵法威力应该极强。而天雷神虫测试天赋的方式，龙邪大人你也清楚，天雷神虫就是害怕贸然进入楚风体内，使得那守护阵法误以为他是要索取楚风性命，使得那守护阵法触发，那样一来，天雷神虫必会死去。魁岸说道。守护阵法，还是能让天雷神虫惧怕的守护阵法？怪物老头看向楚风，他的目光竟闪烁出碧绿的光芒，宛如一切都将被他洞穿。那是一种特殊的观察手段，只是一番观察之后，他却不得不收回目光，且还发出无奈的叹息，因为他根本无法看到楚风体内的守护阵法。龙邪大人，您可有看到那守护阵法？无奈之下，怪物老头只得询问龙邪大人。本尊也看不到，这守护阵法有些不简单，想必唯有真正的伤害到楚风的生命，才能让其显现。看来倒是低估楚风这小子了，居然有人在他体内留下了这样厉害的守护阵法。龙邪大人感叹一番后，又对魁岸说道。魁岸，你告诉天雷神虫，让他们测试便是，有本尊在此，就算那守护阵法触发，我也能保他们安然。龙邪大人说道。而魁岸自然赶忙照做，只是很快他又回来了。龙邪大人，天雷神虫并不愿意。魁岸也是有些无奈的说道。这天雷神虫竟敢如此违抗龙邪大人的意思，告诉他们，要么听话照做，如若不然，不用那守护阵法灭了他们，我就可以灭了他们。怪物老头说道。罢了，这可是咱家那位大人炼制而成的。可对此，龙邪大人却是摇了摇头。随后，只见那巨大的龙爪对着天雷神虫张开，天雷神虫便一一飞入龙爪之中。准确来说，是飞入龙爪中心的一道阵法，那是一种类似乾坤袋的阵法，只是它是镶嵌在了那龙爪之中。龙邪大人，那现在要怎么办？要不要将楚风体内的守护阵法剥夺出来？怪物老头问道。罢了，龙邪大人摇了摇头。可听闻此话，那怪物老头却目露惊容。龙邪大人，难道连您也无法奈何那守护阵法？
怪物老头之所以震惊，正是因为他知道这位龙邪大人的本领，也知道这位龙邪大人的性格，除了没有把握之外，他想不到其他原因。可也正因为了解这位龙邪大人的本领，他才如此震惊。若是连龙邪大人都无可奈何，那将是怎样的守护阵法？只不过怪物老头的话语刚刚说出，两道冷冽的目光便从虚空之上落在了怪物老头的头顶。你在说什么胡话？本尊虽无法直接发现这守护阵法，可岂会惧怕这守护阵法？这楚风身后，就算有人保护他，难道会强于本尊吗？本尊不想剥夺那守护阵法，只是觉得这阵法是用了新的，那必然是很在乎楚风之人留下。本尊虽想测试楚风天赋，可却也不想毁掉这样的守护阵法。龙邪大人怒斥道。眼见着龙邪大人都生气了，怪物老头下的身体都开始颤抖，赶忙施礼表态。龙邪大人所言极是，区守护阵法，就算隐蔽，可又岂会难得住龙邪大人？是属下愚钝，是属下愚钝了，少拍马屁。龙邪大人轻哼一声，并未打算与怪物老头计较，而是再度看向楚风。刚刚还冷冽道，连怪物老头都害怕到颤抖的目光落在楚风身上，却变得满是欣赏。既然天雷神虫不能用，那便只能去而求其次。我倒是要看看你这小子天赋到底达到了何种层次。话罢，龙邪大人巨大的龙爪之中又出现了一道散发着白色光华的光芒球体，那是天罗网。看到那白色的光芒体，怪物老头、巨型怪物以及奎安都是目露惊讶。天罗网倒是并非专门用来测试天赋的，它是专门用来搜索天才的。但是搜索到天才之后，也会对天才的天赋进行评级。这个评级对于楚风这种天级血脉而言，虽说不如天雷神虫那般准确，可却也是远胜于其他测试手段的。不过这天罗网与那天雷神虫一样，也是他们曾经的那位大人打造而成，事到如今乃是绝版之物。并且与天雷神虫各不同的是，天雷神虫已成为生命体，具有自己的灵智，且能够反复使用，可这天罗网却只能使用一次。相对而言，天罗网比天雷神虫更为珍贵。为了测试楚风的天赋，动用如此珍贵之物，倒也能够看出龙邪大人对楚风有多重视。忽然，那天罗网内释放出一股能量，是白色的光华，那光华四下扩散，速度极快，眨眼间已是覆盖了整个阴阳窟境界。但不仅仅是阴阳窟境界，天罗网的力量出乎预料的强大，竟冲出了阴阳窟境界，向外扩散而去。但对此，龙邪他们却并不在意，他们早就知道天罗网的力量，知道这是正常现象。天罗网虽释放出了白色光华的同时，天罗网的中心也变成了如同镜面一般。就让我们看看楚风到底是何级别的天才吧。龙邪大人以及怪物老头等全部将目光落在了那天罗网的镜面处。终于，天罗网的镜面处有了反应，一道黑点浮现其中。黑点很小，正常人根本无法看到，但却逃不过龙邪等人的眼睛。他们不仅能够看到黑点，并且能够将其看得清楚。黑点若放大来看，是具有轮廓的，而那轮廓与楚风几乎一模一样。不用猜，他们也知道，那便是楚风。黑点的颜色不断变化，颜色越来越淡，且同时它给人的感觉也不一样起来，就像是在不断蜕变一样，变得越来越高贵。开始的变化，龙邪大人等人面无表情，一切都在他们预料之中。可是当楚风的身影变成了白色之后，他们的眼中也是露出了喜色。但楚风身影的变化并未到此为止，白色之后竟然开始发光，光芒闪烁，哪怕是正常人也能够发现它的存在，是最顶尖的。楚风他真的是最顶尖的天赋。见此一幕，怪物老头兴奋不已，就连看似沉稳的奎安也是目露惊叹。而那怪物巨人一双眼睛瞪得就像2个月亮一样圆。观察到那天罗网的变化后，他们又将目光投向远处的楚风。此时再看楚风，他们的眼神都变了，因为他们知道这意味着什么。能够被天罗网所捕捉到的便已是天才，而根据颜色不同，代表着天才的天赋也是不同。白色已是精卫天人，若是能够发光，那便是最顶尖的天才。只要正常成长，日后必是能够屹立于整个浩瀚修武界最顶峰的大人物。大惊小怪，我早就说此子不简单，如若不然，咱家那位大人也不会将杀戮禁术托付于他。龙邪大人开口，相较于其他3位，他倒是淡定许多，只是话语之中却也有着几分得意。毕竟他是最先相信楚风的人。还有，但是很快，他们目光微微变化，因为那天罗网内又映射出2道身影，是阴阳窟境界之外的天才，被捕捉到了，是紫菱。那个小鬼，龙邪他们很快便从轮廓中分辨出这2位是谁，其中一位是紫菱，另外一个便是卧龙弟子之首。那小鬼倒是早就发现不简单，只是没想到紫菱的天赋竟也达到了天才的地步。紫菱与卧龙之首映射出的身影，起初与楚风一样，都是黑色的影子，但是颜色在不断变换，越来越淡，而颜色越淡，说明天赋越强。紫菱的天赋竟如此之强。随着时间推移，龙邪的眼眸中再度涌现出一抹金融。卧龙之首最终达到了灰色，这是第3强的天赋，而紫菱则是达到了白色，这是第2强的天赋。白色和灰色看似只相隔了一个级别，可实际上差别极大。如果说楚风是最顶尖的人物，那么能在这天罗网内达到白色的紫菱，日后便是仅弱于楚风那一批的人物，也可以说是浩瀚修武界最上层的战力。这还真是意外惊喜，想不到卧龙武宗竟然收到了这样一位弟子，这天罗网还真是没有白用，竟给了本尊这样一个惊喜。龙邪大人发出感叹，不对，但很快他的目光变化，是发现了什么。仔细观看，在紫菱那影子之中出现了一道血红色的光点，光点很小，但在龙邪等人眼中仍是看得清清楚楚。当他们看清那血红光点是一个血红色的古塔之时，莫说旁人，
就连龙邪大人也是目光大变，甚至那遮天蔽日的巨大身躯都是颤动了一下，而怪物老头奎岸身体更是无法控制的颤抖起来，那不是因为恐惧，而是纯粹因为激动。龙邪大人，您看到了吗？属下，我没有看走眼吧？怪物老头居然连说话都开始结巴起来，不会有错，你没有看错，那就是血帝大人为明月大人打造的明月灵塔。如今世上竟有人将明月灵塔找了出来，难怪呀，难怪紫菱的天赋会达到这种级别，竟然有明月灵塔在其体内，并且藏得竟然如此隐秘，连本尊都没有发现。若非天罗网，怕是我们根本就发现不到明月灵塔的存在。这到底是何人所为？龙邪大人的声音中不仅充斥着惊讶，也充斥着好奇。他好奇的是，何人将那所谓的明月灵塔放到了紫菱的体内？那明月灵塔可是血帝大人亲手封禁的，能够破开血帝大人的封禁手段，看来当今世上也是出现了极为利奥的天骄级人物啊！龙邪大人，让属下去吧，属下可以在不伤害紫菱的情况下，让他说出是何人将那明月灵塔放入他体内的。怪物老头对龙邪大人说道。算了，可龙邪大人却是出言否定。龙邪大人，难道您不想知道是何人破开了血帝大人的封禁手段，将这明月灵塔取了出来吗？这样的人物，您不想知道是谁？这必然是能够改变当今修武界格局的存在啊！怪物老头问道。当然想知道，但是用这种手段就很没意思。与其用特殊手段得知此人身份，还不如好好培养紫菱。毕竟血帝大人当初没有将明月灵塔与明月大人一同下葬，也是希望有缘人能够将明月灵塔的力量发挥出来。如今既被紫菱所得，他又是卧龙武宗弟子，这是何等缘分啊！龙邪大人感叹道。的确是莫大的缘分，难道这便是天意吗？也许咱家大人打造这卧龙武宗，实际上在等的就是这一天吧。怪物老头以及奎岸还有那怪物巨人，目光都是紧紧的盯着天罗网内紫菱影子中的血红古塔，他们完全忽略了楚风，因为对于他们而言，这座古塔可是有着特别的意义。正因如此，他们甚至觉得相比于楚风，紫菱才是他们所期待的。龙邪大人，紫菱的身体好像出了一些问题，应该是明月灵塔所致。怪物老头忽然说道。虽然天罗网呈现出的只是影子，可从影子中却也能发现很多问题。这不，他就发现了紫菱如今的状况，他是得到了机遇，但实际上天赋有限，无法驾驭明月灵塔，是被明月灵塔反噬了。明月灵塔这名字看着温柔，只是因为血帝大人是以明月大人的名字命名而已，可那里面究竟封印着什么东西，咱们可是知晓的。若不解决这个问题，紫菱命不久矣。龙邪大人说道。连怪物老头都看出的问题，那自然也是逃不过他的法眼。而龙邪大人此话说出，怪物老头以及奎岸眼中皆是涌现出一抹忌惮，他们忌惮的正是明月灵塔内的那些存在。莫说他们自认不敌，在他们看来，就算是龙邪大人，可能也不是那明月灵塔内那些存在的对手，那是一些真正的怪物。不过无碍，哪怕自身天赋不行，可有明月灵塔在，他的天赋便是顶级，有本尊在，他必然可以驾驭这明月灵塔。龙邪大人倒并不是太担心紫菱的状况，在他看来，这是必然可以解决的问题。龙邪大人，那直接将紫菱带进来，咱们对他进行培养吗？怪物老头之所以这样问，乃是因为他在忌惮着一些什么。若是直接将紫菱带进来，恐怕不行，毕竟那个老家伙还在呢。龙邪大人说道。那老家伙真是的，他明明已经对这卧龙武宗撒手不管了，结果还要我们遵守他定下的规矩。怪物老头很是不爽的埋怨起来。他们虽然是卧龙武宗内真正的强大存在，可却有着一些规矩束缚着他们，所以他们在卧龙武宗内是不可以为所欲为的。他若真撒手不管了，便不会将楚风送进来。本来本尊还觉得等来了一个不错的苗子，毕竟他能得到咱家大人的认可，得到杀戮禁术，本想有机会向那老家伙炫耀一番，而那老家伙也刚好送回一封信，本以为炫耀的好机会来了，可谁成想那老家伙居然在信中说那楚风是他送进来的，他奶奶的，害得本尊白高兴了一场。话到此处，龙邪很是不爽，这老家伙实在过分。但就算楚风是他送进来的，紫菱可不是，反正那老家伙不让咱们将楚风禁锢于此，那咱们专心培养紫菱便是。龙邪大人，依我看，根本不用听那老家伙的，他都不在这里了，凭什么约束咱们？怪物老头显然也早就知晓此事，提起那老家伙也是怨念很重，埋怨归埋怨，可那老家伙的手段，我还是不想和他发生冲突的。反正我是不敢违背他的意思，你敢违背的话，你就直接将紫菱抓进来。龙邪大人巨大的眼眸微眯起来，语气也是充斥着些许调侃意味。嘿嘿，龙邪大人，您又开玩笑，我们以您为首是瞻，若是您都不敢，属下哪敢啊？怪物老头大嘴一咧，露出尴尬的笑容。那便是了，不过紫菱一定是要培养的，既然不能直接露面，就让如今卧龙武宗那个小丫头成为咱们的傀儡便是。龙邪大人说道。一切都听龙邪大人吩咐。怪物老头连连点头，他也知道龙邪大人口中的小丫头是谁，那便是当今卧龙武宗宗主。虽说卧龙武宗宗主的年龄并不小，可是对他们口中称其为小丫头也并不为过，毕竟他们可是亲眼看着卧龙武宗宗主一步一步成长起来的。对了，龙邪大人，那个进入大劫中的小家伙，您是打算降服吗？忽然怪物老头问道。你若不说，本尊差点忘记了。龙邪大人说话间，掌心射出一道黑焰，黑焰快速扩大，化作一个巨型的怪物。这个怪物正是卧龙武宗副宗主为了暗算楚风放入大劫之中的怪物。原来这怪物根本没有死，先前与楚风对抗时看似消失，实则是被龙邪大人抓了起来。这也是为何连楚风自己都不知道这怪物为何会突然消失的原因。这怪物看上去依旧恐怖，他的力量很强，以他现在的力量，若是没有特殊手段对其进行束缚，只凭借自身力量，
恐怕当今卧龙武宗宗主也不是他的对手。他若是以真身现身于卧龙武宗内，恐怕当今宗主也会非常头痛。只是可惜，就是这样一个怪物，在龙邪大人那连世界都容不下的身躯面前，他却变得渺小不堪。大人，莫要杀我，我愿为您做事。这怪物显然也意识到了实力的差距，早就没有了。面对副宗主时的嚣张，刚刚被放出来，便立刻认怂。你算个什么东西？做本尊手下，你也配吗？龙邪大人冷冷一笑，随后巨大微微颤动，一股无形的力量便将那怪物笼罩。刹那间，那怪物便被弄得四分五裂，气息也是消失的彻彻底底。这怪物就这样本龙邪大人所杀，可无论是怪物老头还是魁岸，都是没有一丝意外。这种货色放在卧龙武宗宗主眼中是很棘手，可是放在他们面前却不值一提。莫说龙邪大人亲自出手，就算他们出手，那也是同样的效果。忽然，龙邪等人又全都将目光投向那天罗网，原来是那天罗网正在消散。虽然早就知道会这个样子，可如此宝贵之物真的消散的时候，他们也是有些痛心。前辈，您可要言而有信啊，否则配不上您的身份。与此同时，楚风仍在大声呼喊着。楚风看不到天罗网，也不知道他出现过，但他却亲眼看到了刚刚雷霆大门的消失。他已经通过试炼，而雷霆大门已经消失了，可神秘存在依旧没有回应，这让楚风心里有些发毛，因为他观察了许久，根本无法寻得离开此处的办法。大人，那楚风要怎么办？我们真的不能将他与紫菱一起培养吗？怪物老头看着楚风再度问道。楚风的确是人才，只论天赋，紫菱根本无法与他相比，只是可惜那个老家伙有交代，咱们只能测试一下他的天赋，却不能将他禁锢于此。提到楚风，龙邪大人的语气中有着些许惋惜。